末世来临，我拥有红警系统在末世疯狂暴兵。我可爱傻了，玩电脑还能被电击，一觉醒来竟然是末世，丧尸席卷全球，还获得了红警系统。怎么回事？我不是触电了吗？拿出手机一看，7月22日，我竟然昏睡了3天3夜。突然一声声嘶吼从外面，这里一定有问题，我要小心一些。随着我走出门口，在走廊上看见地面上一些已经发黑的血迹，还有几只丧尸。这是什么情况？生化危机？还没来得及确认，只见几只丧尸疯狂追。我操！门外传来了撞击的声音，我顾不得其他，用力地推着一张病床，将门死死地堵住。门外的撞击越来越强烈，正当我思考如何逃命的时候，突然脑海内传来一声提示：检测到宿主强烈的战斗欲和求生欲，红色警戒程序启动成功。这不是我经常玩的那个游戏吗？你好，总指挥阁下，首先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安妮，是你的系统解说员。你给我介绍下有什么功能？本系统是独一无二的系统，它将游戏内的单位带入了现实，系统依托指挥官你而存在。你目前的级别为班长，赠送你一套军服、1把手枪、1个医药箱，国产3蹦子1台。目前车辆位于医院后院停车场。注意，医疗箱有1份血清，血清可用于抵抗丧尸病毒，24小时药物自动刷新。这些东西都是属于我的了。是的，总指挥，我们系统的规定是有多高的军衔就统领多少的战士。您目前是班长军衔，一个班战斗单位为8人。当您麾下红警单位达到8个的时候，只要您获得2000资金，那么就可以升级排长了。这里面的资金需要如何获取？资金来源包括黄金、白金等等稀有金属和矿产，换算比例以黄金为准。那纸币呢？在系统里面，纸币是不具备价值的。没有基地车也能建设？报告总指挥。尸体基地车则是需要您在现实之中收集资源才能建设的。您目前拥有的是随身程序，系统自带一个虚拟兵营帮助您进行生产。点开士兵页面，发现只有列兵才可以生产，而且还需要100金。可是眼下没有钱，一个列兵都生产不了。总指挥，请注意收集稀有金属矿物，比如首饰。顿时眼睛一亮，这些护士丧尸里应该有首饰吧？随即我拿出手枪对着门就是一顿扫射，很快几只丧尸就给我击倒了。打开门，果然丧尸身上带着有首饰，马上就把全部首饰摘了下来。这时候这边的动静似乎吸引了一些丧尸的注意，开始有丧尸快速的往这边，马上拿出手枪低头。发现稀有金属，转化为系统资金，获得资金102。打开士兵的页面，选自己目前唯一能够生产的列兵，一会列兵就出现了在眼前。列兵王战向总指挥报道，您的意志就是我存在的意义。由于之前的枪声，周围的丧尸听到声音已经赶，我和王战是丧尸疯狂射击。总指挥，这间病房已经不安全了，门口的丧尸尸体很快就会引来新的丧尸，我们必须尽快转移。想要离开医院非常艰难，走廊内的丧尸数量也不少。走，我们去找一间安全的房间先躲起来。带着王战2个人迅速的离开了房间，进入走廊，到处都是喷溅的血液和死丧尸。看了看墙壁上的导诊，想要离开医院，到达后面的停车场，绝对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先去7楼特需病房搏一搏单车变摩托。而特需病房都是有钱有身份的人住的单间，意味着人少，丧尸也就少，首饰也多。既然暂时无法离开医院，去7楼扫荡一圈，一旦成功了，实力必定大增。很快到了7楼特需病房区，整个7层的走廊上只有零星的10几只丧尸，而且还都比较分散。走，去护士站。找到了一瓶葡萄糖灌了下去，由于3天没吃东西了，急需补充一点能量。忽然一只丧尸冲了过来，一下扑到了王战的身上。王战迅速拿出刀，跳了起来，到丧尸身后狠狠地插了一刀。随即我补了起来，可没想到就在此刻，王战身上整个人瞬间精神了起来。报告总指挥，我升星了。仔细一看，王战果然发生了变化，脸上的伤痕已经恢复。你感觉有什么变化？升星之后，我的实战和枪法都得到了提高，现在的我徒手搏斗的话，也能击败3个普通成年人。红警系统果然强悍，红警单位可是最高能够升级到3星的，那时候的战士又该有多强悍呢？好，现在命令你立刻将走廊内的丧尸清理干净，保证完成任务。这一层的护士几乎个个都有首饰，把走廊内的丧尸清理完后，打开系统兑换成黄金，发现稀有金属，转化成系统资金350。我直接拿出300资金，再次生产3名列兵。列兵李龙向总指挥报道。列兵张超向总指挥报道。列兵刘大华向总指挥报道。你们3个开始进行清剿房间内的丧尸，看到身上有首饰的全部给下来给我。王战贴身保护我。列兵店马上行动了起来，3个列兵用了1个小时的时间，已经将大部分的丧尸剿灭，只剩余最后几间病房和一间会议室没有进。这一间会议室的门是锁，丧尸在疯狂的撞击里面，可见这扇门非常的坚固，暂时丧尸是出不来的。我也没有强行进攻会议室，现在战士们都有些疲惫。3个新的列兵都进行到了差不多了，带着战利品回到了的身边。发现稀有金属，转化成系统资金350。距离建设发电厂的资金只差260个单位，明天再干掉一些女性丧尸应该就够了。
带着4个列兵，他来到了一间还算干净的病房里面休息。2个人一组，轮流值夜。末日降临第2天，发电厂建设完成，并且开启了地图，增加新兵种。第2天一早，我带着4名列兵清理7楼的房子。1小时后，几间病房的丧尸已经被消灭了大半。报告总指挥，我升星了。随着战斗的进行，又一名1星列兵诞生了。好，剩余的丧尸张超和刘大华重点击杀，确保完成升星。整个7楼的丧尸，除了大会议室内的那一群之外，已经全部被消灭干净，并没有清扫会议室的打算。里面的丧尸初步估计上位，对于目前的实力来说太危险。没过一会，张超和刘大华2个人也晋级成为了1星列兵。发现稀有金属，转化成系统资金360。此时我的资金已经高达900资金，毫不犹豫地选择建设发电厂。没有发电厂，地图就点不亮。恭喜总指挥，发电厂建设完成。打开了基础建筑，果然发电厂点亮，还有个小地图，里面有很多小点点，不同颜色。安妮，解释一下这颜色代表什么？报告总指挥，电厂自带小型雷达地图，在以您为中心，直径100米的范围内都被照亮，而您的所看到的光点，其中白色的就代表了红警单位，绿色是幸存者，红色是丧尸，紫色是变异兽，蓝色是不吉祥。仔细一看，果然白色光点都是在自己身边，一共4个，就是王战4个人。位于自己的东方，大约40米的地方，有一个蓝色光。这不就是医院食堂的所在地吗？竟然还有幸存者！安妮，补给箱是一直存在的吗？不是，总指挥，补给箱的存在时间只有24小时，超过这个时间会自动消失。那如果是其他人发现了补给箱呢？补给箱属于红警系统的物品，只有被红警单位拿到才能开出真正的补给物品，其他人拿到只会是一个空纸箱子。再次打开了士兵的页面，这里面出现了新的兵种，侦察兵和军犬。手头上面只有100斤也不够生产，多出一个普通列兵也没什么大用。末世来临，当时天气忽然有一颗颗的巨大，那是无数的流星穿过云，当时人们都吓傻了，一阵阵的地动山摇之中，所有人都要崩溃了。结果更大的灾难随后到来了，流星雨过后，浓重的硫磺味道弥漫在空气中，很多人一会儿就晕倒了，还没等人们将晕倒的人送来医院，那些人就已经变异成为了丧尸，开始攻击身边一切能够见到的生命。末日就这么到来。周猛是医院食堂的大厨师，在当厨师之前还管理过医院的太平间，而赵鑫则是120负责抬担架。更重要的是，周猛养了一条狗，有人变异成为丧尸后，这条狗也变异。正当周猛和赵鑫攻击丧尸，那条狗也冲了上去，击杀效率竟然比周猛2个人加起来还快。有了这条狗配合，周猛2人顺利的将食堂内的丧尸清扫一空。占领了食堂之后，他们让所有人听从他们的指令，在食堂内等待救援。救援没等到，周猛2人反而愈发的兴奋起来。为所欲为，没有人能够约束他们。有着好几个医院的小护士，现在这些姑娘却不得不依附他们2人，任由他们摆弄。说到周猛2人在食堂胡作非为，只要不听周猛的话的人，直接让那条狗下，将2人。我再次奉劝你们，不要抱什么不切实际的幻想了。3天过去了，根本就没有救援。周围的人都不敢说话。知道生化危机吧？这就是了，全世界都玩完了。现在这个世道谁的拳头大，谁能够提供吃的，谁就是爷。刚刚那2个人的下场你们看到了，谁要是不服可以站出来，他们刚刚的下场就是你们以后的下场。全都人低下头，完全不敢反抗，带着自己的全部兵力来到负1层地下停车场。虽然这里丧尸较少，但是还是分外的小心，毕竟马上就到了室外了，这里是不宜开枪的，只有零星几个丧尸，但是一旦引来更多的丧尸，那问题可就严重了。不要开枪，速战速决，不要给他们引来等多丧尸的机会。一声令下，几个士兵都端着刺刀冲了上去，一只只丧尸倒在了地上。来到食堂门口，食堂的门已经被锁死，窗户也用东西遮住了。王战和李龙2个人，你们2个去敲门，听听他们怎么说。有人吗？是啊，我们奉命寻找幸存者，你们这里有多少人？我们有8个人。那让我们进去看看吧。好的好的。几位同志，可算是把你们盼来了，快点进来吧，咱们这里有吃的，我们先给你们做点饭，大家都饿了吧？黑色身影突然窜了出来，直奔王战就咬过去。王战虽然早有准备，但是也没有想到变异兽如此强。连续的枪声响起，变异兽已经被击中倒地。看到藏獒受伤，周猛顿时吓得不轻，干脆拉过了身边的一个大胖子，挡在了自己身前。咱们井水不犯河水，赶紧给我滚开，不然我就干掉这里的人质。他们可是有6个人。赵鑫也拉过了女护士，用尖刀对准对方的喉咙。后退，滚得远远的。你们可不要乱来啊，是要保护老百姓的。你们要救我们，但是还不能伤害到我们。我是贺氏吊庄的老总，我有的是钱，我还认识深海军分区的一个副营长。要是我掉了一根头发，我都要去告你们，扒了你们的衣服。看到这2个人居然胁迫人质，开口道：呵呵，都末世了，还什么狗屁老总？再说我们不是军队，别以为拿人质作为要挟，我们就不敢开枪。为了物资箱，不管那么多了。随即我命令所有人对面倒地的开。此时所有人都被吓得瑟瑟发抖，
周猛两个还是没有放下武器。随着我命令所有人对周猛开枪，一声声枪响后，那个所谓的什么老总和周猛已经被击倒，而旁边的赵鑫举起双手，连忙说道：“我投降，我投降！你们两个也真的是搞笑，都末世了，还拿人质做要挟，我可是没那颗圣母心。”资箱开启完成，恭喜总指挥获得悍马车1辆，军用卡车1辆。由于市内有非红警单位的存在，所以该车目前放置在停车场，获得5000资金。我操，这奖励也太丰富了吧！打开地图看了看，附近已经没有无字章，随即我用2000资金升级成排长。恭喜总指挥升级到排长，现您排长军衔最大可以定员30人。注意，排长升级连长需要提供1万资金。打开士兵页面，竟然出现了新兵种：陆军战士和工程师。现在情况，工程师作用不大，陆军战士应该就是陆军的主战部队。我再用3100的资金生产1名侦察兵和13名陆军战友。侦察兵许强向总指挥报道：“说说你的力能。”报告总指挥，我经过了强化的军事训练，具备很强的格斗能力，我可以徒手对抗5名普通人。我还精通游泳、伪装、追踪、野外生存，不亏价值500的兵种。而陆军战士和列兵以及侦察兵都有所不同。这陆军战士头顶戴着钢盔，配着一把大菠萝。此时我得摸下已经有了18个人。有了这些兵力，不就可以去洗金银店了？说走就走。来到医院停车场时，那些幸存者围拢了过来，试图让我带他们离开。我现在要去丧尸更多的地方执行任务，你们确定要和我一起走？听到这话，幸存者全都闭上了嘴。他们是打算跟着出去活命，执行任务神马的，和他们有什么关系？与其那样，还不如待在这个食堂里，最起码这里有吃有喝，还能够坚持个把月。车子轰鸣，迅速离开了医院。车辆艰难地在道路边缘前行，附近的丧尸听到汽车的声音赶了过来，可丧尸内有汽车快，目标是西北方向，也就是附近最大的经营店方向。事情没那么顺利，距离经营店500米的公路上已经被小汽车完全堵住了，必须要挪开那些车才能过去。现在也顾不得太多了，只好让卡车加速，直奔阻击的小汽车而去。小汽车被撞得往边上滑了一段，露出了一点缝隙，但是前面的汽车太多了，单靠卡车是撞不开的车子的。随即我命令部分人下去挪车，其他人击杀丧尸，徐强则在身边保护我。轰鸣声还吸引大批的丧尸，而这个时候，大群的丧尸已经从前后方，一旦让他们靠近，恐怕所有人都要交代在这道。随着机枪的咆哮，丧尸捡草一样的被击倒，身后的车流之中，越来越多的丧尸苏醒。这些丧尸，他们是无论如何也追不回。而在他们的前面40米之外，王战等人推车也渐渐的完成了一半，再有3分钟就足以清理出来一条通道。身边的机枪一直在咆哮，就没有停过，周围到处都是丧尸的尸体。后面突然出现了奇奇怪怪的丧尸，只见手里拿了个篮球，后面有一只鸡。难道这是活了2年半的变异丧尸？最让人可怕的是，这种丧尸用机枪一直射就是没死。徐强，你身上不是有手雷吗？扔他那只大丧尸哪里？很快，王战那边已经把车挪开，安全的离开了这里。来到金银店，这里的丧尸也不少。我命令徐强带几个人进去搜寻金银珠宝，其他人则在外面击杀丧尸。突突突的枪声响不断，引来非常多丧尸。没过一会，徐强带金银珠宝出来，转换成系统资金6500，马上花费2000建设军工厂。士兵页面出现了新兵种狙击手，载具单位出现了步兵战车，一台要3000资金。这东西还来得真及时，马上建造了一台步兵战车和7兵陆军战士。果然还是步兵战车，没一会已经炸出一条通道，命令所有人撤离，往老家寻找自己的父亲和妹妹。现在手机没信号，电话又打不通，所以急需回老家。很顺利的来到高速路上，当下还有一件事要做，那就是去寻找一辆大型的货车、重卡一类的车子，需要携带大量燃源、食品，甚至做饭的工具，没有大型车辆是玩不转的。决定去高速的服务区。来到服务区，弥漫着一股很强硫磺味。这种硫磺味到底是怎么来的？打开雷达，附近只有零星丧尸，却有2个绿色光点。绿色光点就代表幸存者，看来这里有人在这场浩劫之中活下来了呀。一行人进入饭店，发现有个房间门锁着。房间内，林薇薇、林默默姐妹2人手里各自拿着一把警用的5连发防爆枪，紧张的守在卧室门口。里面的人听着，我们奉命搜寻物资，如果你们没有什么异议，外面的炊具和食物我们就拿走了。姐妹2人一听傻眼了，对方竟然要拿走他们做饭的东西，一下子打开了卧室的门，大声道：“那不行，拿走了我们吃什么？”话音未落，眼前人影一闪，一个身穿军装的人在他们眼前晃，2个人手里的枪瞬间被走了。失去武器的姐妹2人意识到了事情的严重性，顿时有些傻眼。面对这些人是他们无法对抗的，当即露出一副遇到亲人的模样。军人叔叔，可把你们派来了。你们的枪哪来的？不知道我国禁止普通人拥有枪支吗？还不老实交代。哥哥，我们可没做坏事啊！这枪就是在加油站那边运超车的押运员身上得到的，我们也是为了保密，开过几枪，也只是打死了一只丧尸。对，叔叔，如果你需要钱的话，我们可以带你找到那个运超车的位置。
我立刻就打起了主意，要拿下这运钞车，里面可能有黄金。这里是服务区，平时车流来往很多，可是我们到这里却几乎没见到什么丧尸。你们知道丧尸都到哪里去了吗？靓仔，叫我肖大哥吧。肖大哥，丧尸都去了前面的高速路那边，大概1周前，一颗流星落在这附近，然后这里就有硫磺味道了。那些丧尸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儿，当这里没有活人之后，他们就开始缓缓的移动，全都到了前面高速那边去了。但是我们不敢出去，也不知道丧尸还在不在那边。徐强，出去侦查一下，有什么发现告诉我。是，总指挥。两姐妹有些发愣，没想到萧凡年纪轻轻的，竟然还是一个总指挥。列兵们开始不断的将一些生活物资搬运到了车上，都是一些生活上所需要的物资。萧大哥，你们这是要去哪里？回老家寻找我的家人和战友。那你们吃饭没有餐桌怎么行？我们这里的桌子质量很好，给你们带着吧。两个姐妹说着，自告奋勇的出去，将一张红木桌子搬到了车上。一会儿只要稍微演戏一下，也许就有机会跟随我离开这里了。正在我得意洋洋、将计就计之时，安妮的提示突然传来：总指挥，侦察兵徐强请求和你共享视角，是否同意？什么是共享视角？总指挥，您拥有最高权限，可以共享我方任意红警单位的视角，也就是通过他们的眼睛，看到他们所看到的一切。哦，还有这种事，那共享吧。一颗流星刚好落在高速路上，周边围拢了一大群的丧尸，估计有几千只。这些丧尸就安安静静的站在流星的旁边，好像雕像一样的一动不动。难怪整个服务区没有几只丧尸，原来全都跑到这里来了。可是这是回老家走高速的必经之路，要是下高速走城区的话，说不定又在路上堵住了。思考了一下，就干脆的做出了决定，找到刚才两姐妹说的押运车，再把那些丧尸击杀，继续走高速。总指挥，周边的几家饭店都收集的差不多了，这些食物可以支撑我们1个月的储量了。好，暂时先这样，我们还要留下空间收集燃油。重卡暂时放在这里，带着人离开饭店，前往加油站。来到加油站，果然有一辆运钞车，里面有2个箱子，一个箱子是几百万的现金，而另外一个一道道金光上，2块金黄色的金砖。遥遥领先，遥遥领先。有了这些资金，拿下前面的丧尸更轻而易举。系统里面已经有了4600资金，再生产1辆步兵战车和2名陆军战士。此时我的部下已经有了27人，2部步兵战车，还差3人就满编，便没有继续生产。3个空位先留出来，以防到时候所需兵种生产不了。来到高速路上，先是用步兵战车轰炸，等丧尸冲过来再用机枪扫射。丧尸全部清理完后，一部分人去摘首饰，一部分人回服务区。到了饭店，一进门，萧凡就看到邻家姐妹有些焦急的等在室内。看到萧凡回来，姐妹2人都明显的露出惊喜的神色，纷纷迎上来。萧大哥，你们的战斗胜利了呀！区几千只丧尸还不在话下，已经尽数被我和我的部下消灭干净了。你们以后生活在这里就安全了。萧大哥，我们姐妹2个手无缚鸡之力，待在这里无论是遇到人还是丧尸都很危险啊！你是军人，不会丢下我们不管的吧？带着你们也不是不可以，可是我做饭都做不好，跟着我恐怕你们会受委屈。没关系的，我家就是开饭店的，我们的手艺可好了呢。要不是这次灾难，我们都要做美食主播了。面对姐妹2人的毛遂自荐，我也就不再矜持了。那好，收拾东西，跟我出发吧。士兵摘完首饰回来，转换成系统资金。此时我的资金已经有了4400，而建设雷达只需3000。雷达建设完成，士兵单位和载具单位并没有新增。安妮，这个雷达范围是多少？报告总指挥，因为您目前没有实体建筑，只有这种虚拟建筑。原来发电厂的自带雷达直径100米，现在的是2000米，扩大了20倍。此时姐妹俩来到了室外，看到外面停着的车队，姐妹愣了一下。我的部下人数非常多，知道我在这边的消息，已经有很多人从全国各地赶来和我会合。你们以后会见到更多人的，不必惊奇。姐妹2人眼中露出一丝崇拜的神色，在这样的末世，能够跟随一个如此强大的人。士兵全部整理完后再次出发。刚下高速路就被沙包堵住了，我命令徐强下去看看怎么回事。来到了这堆沙包的前面，把沙包拿走，我们要过去。你们是干什么的？我们是干什么的？你有资格知道吗？让你搬开就搬开，别那么多废话。您稍等，我请示一下。快点儿，我等不起。看到那宝没有？我们总指挥可要不耐烦了。敢让我们总指挥不高兴的人，都已经成了丧尸的大粪了。一听到总指挥字样，男人更是有些担心，急忙拿起对讲机呼叫。
首领，外面来了一队车，车上的人都穿着军装，拿着武器，而且其中还有军车，据说是一个什么总指挥带队，我要不要放行？稍等，我马上过来。请稍等几分钟，我们首领马上就到。大约10分钟之后，一阵汽车轰鸣声响起，几辆 SUV 来到了路口处。这个时候，列兵和陆军战士也走过来。都给我放下枪！误会，都是误会啊！同志，我们这样的举动都是为了自保，可从来没想过冒犯您。误会。你们是什么人？为什么在这里设卡？我是烟云市最大的汽修厂的老板。末世爆发的那天，我带着上百的工人，正好赶上灾难爆发，有不少人变异。不过我们人多势众，手里也有一些维修的武器，就把丧尸都消灭了，然后就在这里艰难求存，拿武器设卡，也主要是为了能够收集一点粮食，为了活命罢了。我们可没有乱杀人啊！既然如此，我也不和你们计较了。我也是烟云人，我回来是有任务的，你赶快让我过去。哦，好的好的，来人，把路敞开，让肖总指挥过去。经过一个村庄的时候，在这里遇到了大约600只左右的丧尸。把丧尸击杀完后继续出发。很快到了老家镇外，我便制造了一名阻击手。狙击手陆平向总指挥报道。说说你的情况。报告总指挥，我受过严格的军事训练和狙击训练，精通跟踪和野外生存。我的枪法比我的兄弟叫顺溜还准。那你一枪能打800米吗？报告总指挥，我打不到，我的枪最大有效射程是2000米。好，那我现在交给你一个任务，找一个合适的狙击位置保护徐强。明白，我现在就去寻找狙击点。徐强，你去进去侦查。明白。这是镇上最大的酒楼，平日里主要是包办酒席，谁家有个红白喜事，都会来到这里举行酒宴。酒楼的1楼内，此时足足有近100人正在这里劳作，这些人都是镇上的居民，他们在这里打粮食、做酱菜、缝补被子、衣服等等。而萧凡的父亲刚好也在这里。动作麻利点儿，慢吞吞的没吃饭还是怎么的？告诉你们，要是敢给我偷懒，我认识你们，我手里的家伙可不认识你们。六子，我们都是乡里乡亲这么多年了，你就忍心这么对待我们这些人吗？你小时候我还抱过你。少废话，别在这里给我套近乎拉关系。相亲怎么了？现在这里是冯振祥冯老大说的算，你们最好搞清楚。要不是冯老大一个人带着狮群绕着全镇跑了好几圈，将狮群全都引到了北边去了，你们这些人早就嘎得连骨渣子都不剩了。在场的人噤若寒蝉，不敢再吭声了。看到震慑住了在场的幸存者，六子明显得意起来。还是这玩意带劲儿，随便比划2下，这些家伙屁都不敢放一个了。六子，你也悠着点，万一让冯老大看见，说不定又得骂你了。这根本不算事儿，咱们冯老大行事百无禁忌，咱这也都是有样学样罢了。哎，你们几个说冯老大怎么那么厉害？那次我看到冯老大跑步，你猜100米跑了多少？多少？7秒5。真的假的？知道冯老大跑得快，可是这个速度已经破世界纪录了吧？我可没有撒谎啊，那次还是我给掐的秒呢。这种事冯老大一般不让其他人知道，说起来也是冯老大信任我，不然我凭什么在1楼管事，而你们几个却不是呢？说起冯老大冯振祥，灾难爆发的那一天击杀了一只变异的丧尸，在丧尸的脑袋里面发现一个晶体了，吃了晶体变得行动力敏捷起来，甚至连子弹都能轻而易举地躲掉。而冯振祥还有个表哥是燕云市最大的狱师，灾难爆发的时候带着几个平时跟着他们，拿起了监狱中的武器，开始消灭那些丧尸。监狱本身作为基地，相比其他地方，这里有着天然的优势，有高墙守护，而且还有不错的武器。通过广播收容幸存者，消灭丧尸的同时也搜刮周边的物资，势力很快发展了起来。从此冯振祥也开始肆无忌惮了起来。很快，车子到了酒店的门口。你们是什么人？来干什么的？老子干什么的还要和你交代吗？赶紧过去给我开门，老子要进去。那恐怕不行，我们老大可爱个八字的，啰嗦什么？再多说一句，老子现在就嘎了你。一行人冲进来，干什么的啊？徐强一枪打在了六子的手腕上，他的手长落地。全部人给我举起手来！
可爱个八字，不长眼的东西，敢对我们举枪，你知道老子现在就可以嘎了你吗？啊！长官饶命啊！我错了，饶了我吧！饶了你，你的命虽然烂，除非你给我一个饶了你的理由。我投降，我愿意向长官交代我的罪行，我愿意揭发冯老大干的坏事，我基本都知道。只要长官能够给我一个宽大处理的机会，我愿意接受劳动改造。好，一会儿就看你的表现。楼下的动静也很快惊动了楼上的人。听到楼上一阵兵荒马乱的声音，我立刻下令，所有人选择最有利的射击角度。楼上的人数比较多，能不能顺利的拿下这个酒楼？关键的时刻就要到了。兄弟们，有人打上门来了，抄家伙！枪声响起，第一批的人当场扑倒后，走在最后的冯振祥才意识到事情大条了，马上重返了2楼，而他的那些手下就没有这样的实力和运气。短短的时候，爆斗般的枪声下，大部分冲出来的人中弹倒地，而我没有去看那些或者倒地惨叫或者投降的残兵败将，而是来到了自己父亲的身边。小凡，爸，你果然没嘎掉，太好了。爸，苦日子过去了。小凡，你妹妹？爸，你不要担心，这边的事情一搞定，我立刻就会去救我妹妹。只要她还活着，我保证一定把她带回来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小田那丫头看着是个有福气的，一定会没事的。随即吩咐1楼留下几个士兵，我则是带着徐强、陆军战士来到了2楼。只见冯振祥缩在窗户边上，马小婷被他拉在身前，挡住了萧凡他们这边的射击路线。萧凡是我马小婷，你还记得我吗？我们是同班同学，我们从小就认识，你3岁的时候还向我小拜过你的。冯大嫂，慎言。你居然叫我冯大嫂，我也不过是为了活着啊。听到2个人的对话，马小婷身后的冯振祥露出一丝喜色，看来萧凡应该会很在意这个人质，这样一来，自己也许还有一线生机。姓冯的，不用抱什么不切实际的幻想了。现在是什么世道了？你以为挟持一个人质就能活命？那你就太天真了。你真的一个机会都不肯给我吗？那看你想要什么样的机会了。以你所犯的罪行，嘎你10次都不为过。你又没有什么可利用的价值，我看不出你除了一死，还有什么办法能够赎罪。如果我告诉你一个大秘密呢？关于我现在能够跑得快，还能躲子弹的秘密。哦，那要看你是不是说真话了。都这个时候了，我没有什么不能实话。那说来听听，如果这么秘密足够大，给你一个机会也不是不可以。哈，我说，灾难爆发的那一天，我击杀了一只丧尸，然后在丧尸的脑子里发现了一颗晶石，吃了下去，我得身体就变得非常敏捷。萧凡，别听他的，他还在开着无线广播的对话，正在给他的表哥通风报信。大漂亮，找死！冯振祥一看来不及杀马小婷，干脆一把把马小婷往前推过去，阻挡徐强的，整个撞破了窗户。萧凡，我表哥已经知道你了，咱们走着瞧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身后的几个列兵来到窗前，对着已经落地的冯振祥不断开枪，但是冯振祥整个人就好像一只兔子一样。不但跑得非常快，而且走位还非常的不规则，一会儿行走位，一会儿 Z 字形走位。再见了，萧凡，希望你能够活得久一点，不然等我带着监狱基地的大批人马过来，你嘎得太早，我可是会失望的，哈哈哈。给我瞄准了打！对方的话虽然没有说完，但是我已经大致的推测出了一些东西。毫无疑问，冯振祥应该是遇到变异丧尸了。看来自己以后要注意这种事了。此时1楼正在进行审判，有了红警士兵的压阵，这些老百姓的胆子都大了起来，将受到欺压的事情全都说了出来。除了几个罪大恶极的被枪决，其余的人大家都决定给他们个机会，让他们也尝尝劳动的滋味。阿小婷作为冯振祥的女人，虽然没有直接欺负人，但是也得罪了不少人，为了不受惩罚，直接拿出一袋首饰。因为我喜欢首饰，冯振祥就收集了，这是冯振祥这段时间收集的全部首饰，全都给你，你看能不能让我干一个好点的活？萧凡一愣，都没有想到居然还会有这样的意外收获。这些首饰不少，你舍得？哼，又不能吃不能喝的，看多了也就那么回事儿，后期我都不喜欢了，可是又不好和冯振祥明说，只能照单全收了。那好吧，既然你这么想得开，我也就不客气了。这样吧，这里的广播别人没摆弄过，你今后每天的任务即使收听广播，燕云市有什么情况动静都给我记下来，然后向我汇报，这个任务就交给你了。太好了，谢谢你萧凡。马小婷神色激动，没想到萧凡这么大，竟然给自己分配了一个这么轻松的活计，把这些首饰转换成系统资金。此时我得资金已经有了8600，这笔钱并没想着花，而是想着升级连长继续暴兵。接下来准备前往赤水县去救妹妹萧田，但是却不能马上去，县城的人口至少也是数百万，以现在的实力过去，那绝对是送死。思索了一下，决定清理燕山镇，继续收集首饰。来到1楼，就看到父亲萧振远正被人众星捧月的围拢在中间，果然真理在大炮射程之内。萧大哥，你这可是苦尽甘来了，儿子当了领导，以后你就跟着享福了。老萧啊，咱们可是几10年的老乡亲了，您老的儿子有出息了，可别忘了咱们啊！人们七嘴八舌的说着，恭维着，这让一向老实的萧振远有些应付不来，不知道说什么好。爸，别在1楼做事了，以后你就在2楼住吧。嘿，那怎么行？大家都干活，就我不干呀！你实在要做的话，你做点不累的。
大约10分钟之过后，红警单位集合，留6个人在9楼，以被冯振祥的表哥陈福东监狱基地的老大来报仇，其余人出发击杀丧尸。给我瞄准了打！昨天下午，萧凡带领大约20几个人返回了燕山镇。根据当时冯振祥提供的情况，那些人都穿着迷彩服，而萧凡则是他们的首领。对方配备有一些车辆，冯振祥当时应该是跑出去了，但是之后一直没有与我方联络。陈首领，这就是我们根据广播整理出来的所有消息。就这些？是的，首领，因为我们距离燕山路途很远，暂时不容易到达，所以还没有能够掌握更多资料。一群饭桶，基本的判断能力都缺乏，一个小兔崽子而已，哪里有资格成为首领？估计最多是纠结了一些退役人员罢了，也就茫茫无知的老百姓罢了。这个确实有可能，可是我们还没办法知道准确信息。你们就不知道开动脑筋吗？我们距离燕山远，难道所有人都距离他远？燕云市批发市场卢旺不就离萧凡很近吗？是属下愚钝了，不过卢旺这个人号称卢扒皮，没有利益，想让他出手可是不容易。他想要利益就给他利益好了。我们监狱基地现在兵强马壮，物资充足，我就这么一个弟弟，可是不能让他白白的死了。首领，现在还没有确定冯振祥是死是活，而且卢旺的要求肯定不会太简单。嘿嘿，有图谋就好，他有图谋，我们也有图谋，不要以为我不知道他打的什么主。如果3天之内没有冯振祥的消息，你就联系卢旺，告诉他交易大会的时候我可以和他合作，不愁他不同意。首领英明，那就这样，3天之后如果没有冯振祥的消息，我就让卢旺派人过去燕山镇打探消息。报告总指挥，目前已经清理1万余只丧尸，还剩2万余只丧尸没清理。好，加快进度，继续清理。你带一些人去镇中心的珠宝店看下还有没有首饰。收到，总指挥。果然，冯振祥果然是死了，不然他不可能3天过去了还没有和我联系，一定是死在了萧凡的手里。立刻去联系批发市场的卢旺，就按照我说的去办。无论如何，萧凡这个人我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好的，首领。呵呵，陈福东不过如此，为了一个死去的亲戚大动干戈，实在算不得什么枭雄人物，他的成就估计也是有限了。首领，那我们答不答应？答应？为什么不答应呢？无非就是解决掉一个毛头小子嘛，居首之劳，不做是傻子。首领不要大意，刚刚陈福东那边说了，萧凡手下似乎有20几个武装人员，不妨事，武装人员也是人，谁也没长3头6臂。你去通知李南风吧，告诉他可以干活了，他手下那伙人整天吵着要。现在就给他这个机会，无论死活，必须把萧凡给我带回来。好嘞，李南风是个疯子，手段而且实力很强，跟着他的那些小弟都非常崇拜他，个个都学他那一套疯狂的做法，由他们出面，汪凡那边肯定是完了。呵呵，知道就好，去吧。经过几天的扫荡、收集首饰，而我现在资金已经高达了2万9千，马上升级了连长。升级连长，此时有了新增的兵种：通讯兵和火箭兵，还有重机枪组。
经过这次的燕山镇丧尸清理，而我的部下已经有侦察兵2名、工程师1名、通讯兵1名、狙击手3名、火箭手3名、重机枪组2组，其他的则是列兵等。这一次，我留下了侦察兵徐强和10名战士守卫大酒楼，其余人全部跟随自己前往赤水寻找妹妹。很快到达妹妹所在的学校赤水外语中学，打开雷达一看，学校内果然有200多名幸存者。200多人，很好，也许小田就在这些幸存者里面。总指挥发现无线电波，呼叫鹰将驻燕云领事馆，这里是赤水外语学校，我是史密斯教授。今天又是糟糕的一天，外面没有下雨，那些该死的行尸走肉到处在游荡，我们的食物不多了，我们肯定坚持不了1个星期了，请求支援，请求支援。萧凡听着电波，神色有些发愣，竟然是外国人在做主，那么其余的幸存者地位如何？那几乎就可以想象了。必须立刻了解到里面的具体情况，怎样才能不打草惊蛇？沈光明，你进去里面侦查。收到，指挥官。安妮，可以生产外国士兵吗？可以的，总指挥。那外国的士兵和本国的士兵有什么区别？要说有区别，那就是外国的士兵精通外语。随即我生产了外国侦察兵1名，外国陆军战士8名。侦察兵约翰向总指挥报道。好，那等下你来和史密斯沟通，找个借口，今天就要进去体育馆探明里面的情况。很快约翰就和正在发牢骚的史密斯对话。真是不可思议的，没想到这里居然还有我的同胞。史密斯先生，你说你在哪里？我们在赤水外语学校，我们所需物资不多，请求支援。赤水外语学校，那可真是太巧了，我和我的同伴就在赤水。唠嗑一堆话之后，对萧凡道：总指挥，我已经初步取得了他的信任。好，人员我已经给你配齐，去执行你们的任务吧。末日到来之后，一群外籍教师因为单独聚会反而躲过一劫，很多失去了老师带领，又联系不到家长的学生，只能跟随这群外籍教师一起行动，听从他们的指挥，到后面开始为非作歹。末世人心懂得都懂，得知有自己国家救援到来，史密斯对着学生训话：一会儿我们的战士过来，你们必须拿出状态最好的一面来欢迎他们。这件事情做得好，晚饭可以给你们添加一个肉菜。不要不知好歹，告诉你们，来的这些人都是保护领事馆的战士，是我国最精锐的士兵，谁要是把事情搞砸了，你们的国家都救不了你。很快约翰等人到达了活动中心里面。欢迎约翰先生。史密斯先生，还是将这里的情况介绍一下吧。好的，约翰先生，事实上在和你们联系上之前，我们已经有些绝望了。最近没有下雨，我们根本无法外出收集物资，如果再没有物资补充，我们恐怕连3天都坚持不到了。你们这么多人还有枪，多出去一些人，应该是有机会收集到物资的吧？原本是这样的没错，可是这学校里出现了2只非常厉害的丧尸，我们的枪对他们很难造成伤害，外出的风险太大。开始我还能让学生做替死鬼，现在那些学生却已经开始不服从我的命令，而我们的子弹又不足以将他们全部，所以事情就有些闹僵了。这些都是小问题，我会掩护你们撤离到安全的地方的。怎么，附近有安全的地方？没错，我们知道距离这里300公里外，已经有人建立起了非常安全的庇护所，我们现在就可以出发，一起前往那里。好，那简直是太好了。史密斯非常的激动，终于可以离开这个让他提心吊胆的鬼地方了。那好，史密斯先生就去通知人吧，我们这么多人一起去，到了新的基地，也会在那里占有一个重要位置的。那我可不可以？放心，我会在那里给你争取一个较高的职位。史密斯先生到了新基地依旧还是一个响当当的大人物。好，我这就去通知。感谢上帝。萧凡已经用约翰的视野看到了一切，现在可以说他的目的基本达成了。只要史密斯这些人离开体育馆，那么一切就都不是问题了。活动中心内的一群人走了出来，史密斯那些人走在约翰他们的后面，看得胆战心惊又颇为骄傲。往日里他们不开枪根本无法对抗的丧尸，在这些大兵的面前就像纸糊的一样，这样的不堪一击。一想到这些强悍的士兵是属于自己的祖国的，他们就一阵阵的自豪。而我的狙击手早已在方位做好狙击的准备。萧田跟随在队伍里面，拐过前面的弯，我们就离开学校了。车子已经等候在那边，大家快点。当他们拐过弯，看到眼前的景象时候，全都呆住了。在他们的对面，几十名全副武装的战士正在冷冷地注视着他们。约翰先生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没有怎么回事，我只是遵守我们总指挥的命令罢了。你的总指挥是龙国的人？没错。史密斯就算再蠢，这会儿也意识到出了问题，他愤怒的道：约翰，你背叛了你的祖国。恭喜你答对了，不过我不算背叛，因为总指挥就是我唯一效忠的对象，其他都不算什么。不必和他废话了，这些人欺压我们的学生，乱世就有乱世的规矩，我无需和任何人说什么或解释什么。现在我就宣判你们这些人死。所有的红顶士兵齐刷刷的举起枪，就要将史密斯等人就地枪决了。
突然，史密斯拿出一颗炸弹。你们干，只要我轻轻的按下按钮，大家就会恐龙康龙控。不要以为我没有什么准备，离开体育馆我就做好万一的防范了。你们可是要知道，这个学校里面有2个变异丧尸。啊，什么变异丧体？这所学校里面有2只变异3阶的铁桶丧尸，他们的实力绝对不是一般人能够对付的。即使你们有枪也不行，因为他们身边往往还会聚集一大堆的手下。只要我拉响炸弹，他们就会被引来，到时候你们都要死。好，你的信息挺有价值的。鉴于你提供了有价值的信息，所以我决定自你之后为……话音刚落，狙击手就开枪，马上使用狙击，随之剩下的外教也被狙击手击倒。而萧凡一眼就看见了自己的妹妹萧田。小田儿，哥，你怎么会来的？我不是在做梦吧？不是做梦，这些事情以后再说。你没受什么伤害吧？没有，我没有受到伤害。没事就好。萧凡没有时间酗酒，见妹妹没有受伤，心里长舒一口气。没有时间了，所有学生跟我走。约翰、沈光明，你们分为前锋和后队2个部分，务必要掩护学生们安全撤离。明白，保证完成任务。枪声不断的发出风雨，将一只冲出来的丧尸击。而在学校的另外一边，2只铁体僵尸是在重火力艇和火箭兵绑合式的跟击下击倒。在枪声炮响的吸引下，此时吸引了非常之多的变异兽。随即我下令将这些变异兽击杀，毕竟变异兽的肉可以增强体质。侦察兵徐强已经找到新的安置民院小区，并把搜集到的物资不断往新的安置点运送。而大酒店那边有些人就坐不住了。王大江，曾经燕山镇的宣传委员，是个很有野心的人。趁萧凡不在背地里面，他也联系了一些人，抱团取暖，获取人力。一个大学毕业没几年的学生娃，估计最多也就是一个什么小队的总指挥罢了，不可能是太大的官啊。所以大家也不要太相信萧凡。得知物资没有回到大酒店，而是去了新的安置点，就带着一些人来到新的安置点滋事。凭什么？你们凭什么不让我们进去？带回来了什么东西？凭什么不让我们知道？这么长时间以来，萧凡说什么我们就做什么，每天干活不比任何人少。可是事实呢？事实上这里的好东西都便宜萧振远和他的那些亲朋好友了。我们这些人难道就该被歧视吗？一群人起哄，王大江身后有40多人，他以为已经造成了足够大的声势，徐强肯定会妥协。可是徐强压根不和他，直接掏出枪拦住了他们。这些物资都归总指挥调配，其他任何人没有权利。谁再过来捣乱，就地枪毙。现场顿时安静了。首领，大酒店那边有大区幸存者聚集，初步估计人数在100人以上。在明苑小区那边，人数大约10几个武装人员和情报完全吻合，对方在卸货，车辆也都是重卡一类的，火力水平中等。呵呵，还以为多危险的一件事，没想到这么几个人就将冯振祥那群废物打得屁滚尿流。陈福东也是个没胆的，这点事儿还委托卢旺来办，结果便宜了我们。走，咱们过去会会那群武装人员。李南风不知道的是，他们的一举一动正被徐强他们侦查。总指挥还没回来，我们这边现在一共11个人，正面作战也不怕他们，但是大酒店那边现在没有防护，必须让肖振远老爷子他们撤回来。肖振远接到通知，毫不犹豫地带着大酒楼的亲朋好友偷偷地入住明苑小区。李南风一行人来到明苑小区门前呢。站住，干什么的？我们是过路的，能不能进去？能不能让我们喝口水？不行，这里已经被军管了，你们去其他地方吧。附近有空置的民居无数，能够找到水源。呵呵，真是敬酒不吃吃罚酒，什么事到了还给我摆臭架子的，还军管，我管你大可爱。要是我们强行进入呢？徐强对着李南风就是一枪。突然战士在门后齐刷刷的出来，李南风低估了红警的实力，意识到了情况不对，撤，去大酒店抓人质。而李南风来到大酒楼，将怒气全部撒在了酒店内的人质身上。你们是干什么的？可爱的，闭上嘴，所有人都给我听好了，乖乖的配合我，我保证你们活着，谁敢啰嗦一句，我就毙了他。说，萧凡是不是在明苑小区那边？应该是的，不过他昨天出去了，还没回来。去哪儿了？带了多少人？多少武器？说都去干什么去了？我不知道啊。你可要去楼上问问，萧凡他爹萧振远就住在楼上，他应该知道情况。李南风听到这句话顿时大喜。萧凡，原来你老爹在这里，只要抓到你老爹，我看你还怎么和我斗，还不得乖乖的对我投降。他立刻带人冲向了2楼，才发现这里已经人去楼空了。坏了，肯定全跑明苑小区那边去了。看到我们的情报有误，萧凡不止这点兵力。李哥，现在我们怎么办？不要慌，慌什么？我们这里是有人质的。对，我们有人质，他们不敢拿我们怎么样的。差，到1楼将门锁上，你们全都在1楼看着人质，我留在2楼等着和他们谈判。哦，那李哥你自己小心。徐强就已经和萧凡联系过，将这里的情况全都说清楚了。
萧凡也就没有回大酒店，带着车队直接来到了明苑小区。小田儿，爸爸，萧田和父亲萧正远见面，激动的立刻哭了出来。好了，都进去吧，这边的事情搞定了。爸，你们还是回到大酒店2楼去，明苑小区这边就留给学生住吧。行，不过小凡你可要小心，那些人很凶的。没事，我们这么多人还怕他们吗？徐强解决大酒店那边的事情，我们需要开始收集物资了，收集点冰箱，把变异兽的肉冻起来，到时候咱们建立基地也少不了这些东西。总指挥，我们要建立基地了吗？有这个意向，虽然基地车还没有，但是选址也应该要进行了。明白。萧凡一想到王大江那些人就有点烦，人多了总是有一些人自命不凡的上蹿下跳，很是讨厌这些家伙。与其和对方劳心劳力的谈判，还不如直接将其踏平。至于人质万一有个牺牲的，就当他们为了自己的大业捐躯了吧。徐强，你带些战士强攻拿下9楼。徐强立刻调集了3个班来到大酒店。当红警士兵们来到大9楼，2个人挟持了2个人质，在门口疯狂的大吼：你们别过来，不然我就嘎了这些老百姓！你们不是要保护老百姓的吗？不能不管他们的死活吧？砰的一声，被狙击手击毙，一声沉闷的枪声响起，正在喊话的人当场倒在了血泊之中。不要管人质，以班为单位，强攻正门。徐强一马当先的冲进来，凭借出色的军事素养，迅速开枪，连续击倒了3个顽抗的人。此时李南风眼看不对劲，就立马骑上了摩托跑路，而已在高位的狙击手已经看到李南风。距离太远，只是打爆了摩托车，不过那个人受伤不轻，走小路的话遇到丧尸的几率很大，他应该活不下去了。无所谓了，跑了1个人而已，我去向总指挥报告。摩托车的爆炸给李南风带来不轻的伤害，李南风艰难的在乡道上前行，刚刚进入村庄，他就遭遇了丧尸，10几只丧尸咆哮着冲过来，李南风已经跑不动了，只能开枪选择射击，连续射杀了多只丧尸，有只丧尸扑过来，不要吃我啊！我不想变成和你们一样。马上李南风就变成了一只丧尸，但是这会儿竟然出现了奇迹，那些眼看来到身边的丧尸，竟然一个个的全都站住，死死的盯着李南风。李南风顿时愣住，你们后退，你们后退！几头丧尸立刻笨拙的开始后退。经过几天燕山镇的丧尸扫荡，每天有不少的资金进账，此时我的部下已经上涨到了整整100多余人。第4天的早晨打开地图，却发现了补给箱。很久没有看到补给箱了，这次会开出什么呢？徐强，你带人去寻找补给箱。此时通讯员走过来报告，总指挥，广播里面收听到了新的消息，燕云市许多首领约定3天后将会在农机市场基地举行交易大会，我们是否要去参加？交易大会。萧凡思考了一会，如果去参加的话，说不定就会遇到陈福东或者吴望。虽然双方还没有正式撕破脸，但是梁子已经结下了，搞不好会有争斗。要是能交易金银利大于弊，很快下定决心。你在广播里面说，我是燕山镇萧凡，需要大量金银，如果谁有货可以带到交易大会去，我可以拿其他物资来交换，包括变异兽肉。变异兽肉的秘密应该也早就不是秘密，相信任何人都是奇缺这种物资，这个筹码抛出去，任何首领都不可能不动心。明白。看了一下手头的资金，还有3000多斤，决定再给自己增加一点房屋，再次生产了2个侦察兵，而徐强和沈光明决定任命他们为1排长和2排长。侦察兵沈有钱向总指挥报道。侦察兵沈无钱向总指挥报道。你们2个从今天开始就是我的贴身警卫员了，负责保护我的安全。总指挥放心，保证完成任务。很快徐强带着补给箱回来，萧凡满怀激动的过去将其打开。恭喜总指挥获得基地车建设图纸。真是没有想到这么快就获得了基地车建设图纸。红警最重要的就是要有一个发展基地，而没有基地车的话，那么一切就都是空中楼阁。而基地车建设要求非常多，总指挥基地车建设需要钢材100吨，铁300吨，铝30吨，橡胶30吨，需要工程师10人，需要工兵30人。安妮，工兵怎么获取？总指挥，工兵是营级单位入列，请您尽快升级吧。升级营长需要5万斤，看来前往农机市场参加交易大会已经是势在必行了。前往交易大会已经做好了充足的准备，人员配备50余人，加步兵战车2辆。徐强，你的任务是先慢慢的清理燕山镇的丧尸，另外就是搜寻周边的有金属的地方，听从工程师的指挥，为了建设基地车做准备。不要我这边资金都准备充足了，你们还没有将这些基础的东西准备好。是，保证完成任务。经过一个小村庄的时候，通过雷达发现一个车队往自己这个方向移，命令所有人戒备。几辆 SUV 的越野车停在了萧凡统面前。下车以后，这些人顿时就傻眼了，好几辆军车停在那里，一个个身穿迷彩、全副武装的战士。这坏，长官是？你们是干什么的？我们是赵庄基地的，我叫赵大山。我是燕山镇的萧凡。你就是萧凡，我知道你，你的人在广播里面说过，要拿物资换金银珠宝。我们这次来参加交易大会，你可是主要交易对象之一呢。你们也是来参加交易大会的，准备了多少金银？萧凡也是心中一喜，要是现在就能获得一笔金银，
对于他无疑是有很大好处的。我们准备了不少呢，我们所有人的金银首饰，还有平时收集的一些，我全都带来了，咱们现在就可以交易了。这位肖长官，你们是不是正规军啊？你猜下我们是不是？肖长官真会说笑，我猜一定是。那你说是就是吧？说不是也不是，是不是又能怎样的？要交易就赶紧的。肖长官说的有道理，去将我们所有的金银都拿来，我要和肖长官交易。很快拿来了一个箱子。肖长官，这里就是我收集的所有金银了，你看一下。顿时眼前一亮，里面五花八门的全都是各种首饰。你们想交易什么物资？我想换点食用油，最好还能换点枪和子弹。现在这个世道，枪才是最重要的。当然，如果有变异兽肉，给我们来个200公斤，这些都不是问题。而赵大山说的东西，萧凡都有。很快双方交易达成了。萧凡这边付出了200斤豆油，2把手枪和2把长枪，子弹50发，变异兽肉给了200公斤。肖长官，真是太感谢您了。这次去农资视察，我就跟着您混了，您让我干什么，我就干什么。赵大山等人这么一会功夫，他已经感受到了萧凡的实力，单单的2辆步兵战车就足以让他打消一切轻视的心思和不切实际的幻想。跟着我混谈不上，相互合作吧。